扶您去沙发上吗？不用，我做这个习惯了。好，就停这儿吧。哎，师娘，我帮他坐下。别忙了。对呀，师傅，今天无论如何也轮不到你端茶倒水了。今天晚上就住家里，你的房间呢都已经给收拾好了，就是你小的时候经常睡的那间。好。哎，对，快点，今天咱们在院子里吃饭，好吧？老爷子开心，你们待会儿都把那个桌子都抬出去啊。好，姐好。妈。这是我第1个冠军的奖杯。是啊，你的奖杯不多，可惜了。你退赛的时候，比赛项目不多。你要是像江阳一样坚持到今天，恐怕要多买一个柜子放你的奖杯呀。你们全都在呢，太不够意思了吧？趁我不在就吃团圆饭。对啊，替你都吃了。今天师娘做的菜啊，绝了！你还故意气我是吧？真行。小果儿，来过来。哎，你快把手机给贺老。行，小果儿过来。怎么了，林英姐？姐，替我妈给你喝一杯，有人想见你。哦。你好，贺老师，这个姑娘你还有印象吗？她小时候跟着莫小东一起去过赛场的。哎呦，看着脸记不清了，跟小东，是孟家的孩子啊？对，她是莫小东的表妹，叫英果。哦，你好。贺老前辈您好，我是英果。哎呀，你表哥今天在赛场上的表现也不错呀，你替我问他好啊。好嘞，我会跟哥哥说的。那个，贺老，您身体怎么样？我妈妈在家一直问您呢。哎，我身体很好很好，谢谢啊。你妈妈是体育局的吴老师。吴浅？对。吴浅是你妈妈呀？哎。哎呀，你妈妈人很好啊，工作努力。我记得她刚做裁判的时候，我和她共过事啊。你妈妈努力工作，年轻的时候就是一个事业型的人呐。哎，所以你做女儿的要多体谅你妈妈呀，啊？会的，我这么多年我也都习惯了。那个。您保重身体，有机会我跟妈妈一起去拜访您。好，谢谢你妈妈啊。贺老师，我们要去训练啦。好，赶快去训练吧，抓紧时间训练，早日为国争光。拜拜。哎呦，瞧给你紧张的。那可是贺老哎。哦，这算是第1次见家长啊。你都不跟我讲，直接让我视频。我知道啊，所以我也没有自作主张介绍你嘛。不过那边那位会不会介绍你，那我可就管不了了。刚才跟您通视频的姑娘，是我女朋友。我也不知道她在电话那头，所以我也没准备。交女朋友了？哎呀，好啊，那。我刚才看啊，一看这孩子就是个好孩子呀。你忘了，他是9球的顶梁柱，刚拿冠军的。就是小6回来的那个月。那个比赛我还看了呢。小姑娘挺厉害的啊。哎呀，我忘了。我刚才没说什么不该说的话，表现不还行。是个好爷爷，放心吧，表现良好。好。
这个，我说句你不大爱听的话，小六。没有，师娘，您说的我都爱听，就跟小时候一样，不用顾忌的。你看，你现在有了女朋友，这也不知道你们现在处在什么阶段。将来你们要见家长，你家里没人，要不你让我和你老师一起去。他们家因为我退役的那些事情，不太喜欢我。嗨，这少年的时候谁没轻狂过呀？早过去了，慢慢来啊。对呀，小六。再说了，你刚刚回国复出，我相信等时间久了，自然会让人改观的。日久见人心嘛，对不对啊？这事儿别放在心上。来，喝酒。来，干杯！干了！哎，祝你交女朋友啊！来，小六，日久见人心，干了！哎。想给吴谦打电话。啊？小六的事儿让他慢慢来，你给公开不太好。我又没糊涂。你去不好意思，我接个电话。对，行啊，好。喂，贺老。小吴啊，我给你打电话呀，没什么事儿，就是我看了斯诺克比赛呀，想起你了。贺老，我也是想到您了，还说等比赛正式结束后，我工作告一段落，过去看您呢。哎呦，谢谢你老惦记着我。哎，小吴啊，我可是随时欢迎你到家里来玩啊！啊，贺老，您找我真没什么事儿吗？如果有任何我能做的，您尽管吩咐。啊，没事儿，我就是想问问，这次成绩出来了，你都看了吧？看了，您的2个徒弟很优秀，很争气。是啊，特别是小六，很争气啊。他和过去不一样了，长大了，成熟了，沉稳了。他过去啊是犯过一些错，你要对他多包涵呀。啊，贺老，如果您担心因为过去的事情我在赛场上为难他，绝不会，您敬请放心。啊，我放心，我相信你不会的。怎么说呢，小吴，我对你还是了解的呀。啊。是您看我入行的，我当初没有放弃，也是因为您的支持。我的为人，您最懂。我懂，我懂。哎呀，小吴，不管你多大年纪了，在我的眼里啊，永远是那个善良的好姑娘。贺老，现在只有您叫我姑娘了。其实啊，小吴，我只是想让大家给小六一个重新开始的机会。人嘛，哪能不犯错误呢？都过去了。我呢，早就离开协会了，只是作为一个爷爷，想看着他好，看着他好好的训练，好好的比赛，好好的生活。小吴啊，你现在是领导，你要多关心他，多教育他。他是个好孩子，我的学生，我知道啊。贺老，您请放心，只要是好的运动员，我们不会带有任何偏见的。过去的都已经过去了，他还年轻，天分又高，我看好他以后的发展。小吴，你这么说，我真要谢谢你啊。好，我不打搅你了，你忙啊，忙过这一阵子，
咱们一定要好好的聚一聚啊！好，一定。您多保重身体。再见，贺老。好，好，好，再见。贺老的电话，为他徒弟。是林一阳吧？他呀，现在可是风头最劲的选手了。哎，这次成绩不错，人也比过去稳重多了。哎，我看过几个他赛后采访的视频，说的有点东西。贺老这电话打早了，你看现在这么多人看好他，这要真的夺冠了，贺老再打电话过来，那可全是恭喜啊！希望他能夺冠。